Hello， 大家好。从兰桂坊团购回来的蝴蝶兰，已经把叶子清理好了，塑料杯也拿掉，也稍微的喷了一些水。团购回来的蝴蝶兰，要不要马上给它拆植料、换盆换植料呢？有些人收到兰花之后，马上就给它拆植料，就怕植料里面有什么虫子之类的。来看一下这一颗兰花的根，从表面上看，能看见的根差不多都已经烂了、发黑了，而且它不只是一条根，几乎所有的根都已经发黑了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我就要仔细的来检查了，这样看得更清楚一点。看一下这几条根，这些根都已经烂得差不多了，这些水苔都非常的老旧。这种情况之下，我通常都会赶紧把这些水苔拆开，看一下里面的根的情况。水苔非常的干，给它泡了一阵水，这样拆水苔就比较容易。这些根和水苔都发黑了，刚买回来的蝴蝶兰，要不要马上给它换盆换植料？关于这个问题，我通常都是会看情况而定。刚买回来的蝴蝶兰，如果从外表看上去，外面的根都非常的健康，这种情况之下，我通常不会马上给它换盆换植料。特别是有一些带花的，我会等花开完之后才给它换植料换盆。但是如果像这一颗团购回来的兰花，表面上看上去所有的根都已经烂了，植料也是非常老旧的话，我都会比较小心，都会把植料拆开检查一下，看看里面的根的情况怎么样。把水苔拆开，看看里面一点根都没有了，所有的根都已经烂掉，只有外面看见的这两条根摸上去还是比较硬，但是情况也不是很健康了。这颗兰花如果不马上把植料拆开，而继续浇水的话，这两条比较好一点的根也会继续的腐烂，整一颗兰花就没得救了。看一下，所有的根都已经烂了。这次团购的蝴蝶兰有10几颗，我仔细检查了每一颗，除了这一颗的根比较不好之外，其他的根还是可以的。所以其他的蝴蝶兰暂时我就不会马上给它拆植料换盆，让它们慢慢的适应生长环境，再来拆植料换盆吧。把水苔拆开，里面的根是这个样子的，没有一条好的根。现在就把这些已经烂的根全部清理一下。上个视频我跟大家分享过，收到这些团购的蝴蝶兰，不要马上给它泡水，轻轻的喷一些水就可以。就像这一颗蝴蝶兰，如果马上给它泡水了，里面的根已经完全烂了，水分太多，根又已经烂了，
兰花的茎部就会慢慢的腐烂，叶子也会一片一片的黄，这棵蝴蝶兰也就没得救了。所以我们平常买回来的蝴蝶兰，一定要根据每一棵兰花的状况来决定要不要给它们换盆换植料。我不会说一买回来的蝴蝶兰必须马上换盆，或者是买回来的蝴蝶兰不要换盆，让它慢慢的生长。我是看情况而定，就好像这一棵就必须马上给它拆植料了，根已经修剪的差不多，把这些已经黄掉的花梗都剪掉。这一条根摸上去也是有一点发软，不过能保留的还保留一点吧。好了，把这颗兰花拿去冲洗一下。这片叶子已经断了一半，就把它掰掉算了。这条根也修剪一下。这颗兰花除了根烂之外，其他的几片叶子还是挺好的，植株也比较健康，成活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好了，现在就用水苔把它种植起来，还是杯子无动的种植方法，用水苔的量非常的少，就轻轻的把这些根裹住就可以了。现在已经进入到酷热的夏季，而我这种种植方法是用一个杯子无动加上水苔的种植方法。怎么样才能安全的度过炎热的夏季，不会烂根呢？首先，我用的水苔的量非常的少，只是轻轻的把这些根裹住，里面的空气是绝对够的。怎么样来判断水苔的量是适合的？把水苔放进去之后，可以透过水苔隐隐约约的看见另外的一面的光线。这个水苔的量是适当的，要让根长得健康不烂根的两大原因。第一就是浇水，浇水的量一定不要太多。我用这种种植方法，用的水分大概是1厘米的水位，把水倒进去，几个小时之后，所有的水都会被水苔吸干净，杯子底下是没有多余的水分的，这样就不会造成烂根。第二个原因就是要通风。种植兰花最重要的也就是保持通风的环境，特别在炎热的夏季。如果蝴蝶兰是种植在室内，一定要打开窗子或者是开风扇。早上跟傍晚，如果天气不是太热的话，我都会把窗子打开，中午就给它吹风扇了。夏天室内的空气湿度非常的干，我家里大概是30左右，所以这些水苔也干得比较快。把明签插上去，这个兰花的种植也就大功告成了。水苔是湿的，现在不需要给它浇水，一定要等所有的水苔完全干了才给它浇水，让它有一个干湿的循环过程。刚换植料的蝴蝶兰不要马上给它施肥，一定要等它长出新根才恢复正常给它施肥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，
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